云青楼台，路沉沉。豫州勾画，锦堂风。烟波起处，遮天幕。一点文思，映残灯。好事，好事，好事，好事。好一个一点文思，映残灯。好事，好事。 评测不对，这先不说了。通篇皆是辞藻堆砌，不见用心。郭公子，范公子，故有瑕疵，转瞬成诗已是难得。范公子既然要听用心的，贺某当年离九乡赴京都。 抽出满纸之时，也曾赋诗一首，虽简陋，但也带着内心所思。你要是想念，你就念。是的，殿下，见酬了。行。恭公子，东望云天暗。 白衣踏霜寒，莫道孤身远，相送有青山。好，写这首诗时还算有些傲气，那个时候可曾想到，如今竟成了他人门客，谄媚求存啊！范公子口舌如剑。 不知道能不能做出好事来、啊？那就来吧。看，他去了。范兄，时不宜失，不再考虑考虑。没找着想找的人，心情不好，就直接写了吧。二位，跟你们打个赌，我这首诗写完了之后。 你们要是能写出更好的，我这辈子不写诗了。我若输了，此后再不作诗。你那不是作诗，是作死。 风急天高，猿啸哀。渚清沙白，鸟飞回。无边落木萧萧下。 不尽长江滚滚来，好事。万里悲秋常作客，百年多病独登台。艰难苦恨繁霜鬓，潦倒新停浊酒杯。 万里悲秋，百年多病。短短几句写尽千古忧愁，今日诗会有此一首，留史册。我写完了，二位随便写。 多少首都行，只要能比这个写得好，就算你们赢。杜甫，杜大家的诗。
这首登高人称古今七言律第一，你们一辈子别想写诗了。茅厕在哪儿？后院。哪边？这儿。照顾好我妹妹啊。啊。是啊。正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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